大皇子就那样站在宫门，让这些前来接班的禁军分成两列，从自己的身边行过。这批来接班的禁军走得悄无声息，军纪森严。当这队禁军的最后方也要走入宫门之时，大皇子忽然叹了口气。禁军队伍最后方的那个人对他轻轻点了点头。大帅，接下来怎么办？ 那名校官乃是大皇子的亲信，自西征军中爬将起来的将官。按理讲，交房手续这种小事轮不到他亲自去处理，但他知道这一次的换房一定要自己处理。看着那些渐渐消失在宽厚城墙之上的禁军士兵，这名校官吞了一口唾沫，强行压抑下了心头的恐惧，颤着声音请示道：“大皇子，缓缓握紧了腰畔的佩剑。” 迎着夜风的脸，线条显得格外的坚硬。让所有人醒来，军前临时会议。此话一出，一股浓烈至极的杀意就此浮现在他的身外。大皇子虽然不是武道高手，但常年在战场上厮杀，剑下不知有多少亡魂。今夜决心既定，那自然首先要处理掉禁军内部的不安因子。校官知道大帅今夜要杀人了。 禁军中原本属于燕小乙一系的亲信，只怕是要被屠杀殆尽。但他此时反而不再恐惧，心底生出了无穷的兴奋来，马上开始传令：皇宫前城城墙极为宽大，上面可以并行四匹骏马，全由青砖锁住，自然流露出一股肃杀气息。一列禁军在此排阵，看着皇城下方的广场，严阵以防，似乎随时准备迎接来自宫外的袭击。 然而，这列禁军中的一位却是用深远的眼光看着宫内。范闲轻轻整理了一下禁军的衣饰，看着这座熟悉的宫殿，内里漆黑一片，不知道亲人在何处，仇人在何处。他知道自己带着200人杀入宫中，将要面临的是大内侍卫和内廷的太监高手。如此冒险究竟成算几何，无人能知，因为他也无法判断。 当杀声起时，大皇子能不能将禁军完全控制住？他无法依靠禁军的力量。范闲对身旁的黑旗副统领金戈说道：“永远不要做敌人希望你做的事情，原因很简单，因为敌人希望你那样做。”这是一个叫拿破仑的人说的。皇城的门已经开了，后宫的门还关着，他们想不到我们敢用这些人就去强攻皇宫。 他此时还不知道长公主对自己的评价。如果换成以前的范提斯、诗仙，他确实不会选择如此直接而勇敢的进攻。只不过范闲已经改变了，当他从草丛里站起来的那刻起，皇城比京都权贵们的脸皮还要厚，上可骑马，下可住屋，甚至连禁军议事的房间也设置在那些大块青石之间。幽暗之中，透着一份肃杀。 只有些许跳跃着的灯火照耀着房间里所有人的脸，所有人的眼让他们惊醒过来。这些禁军的将领校尉们确实很疲惫，自从三旗从京报告了大东山之事以后，整个京都风雨欲来，而他们所负责拱卫的皇宫更是成了各方势力紧盯着的风暴中心。连续数日，没有一位将领可以离开皇城。 即便是轮值时，也没有人敢恢复休息。火焰在大皇子的眼中变成了燃烧的光彩。他悠悠看着室中的十几位将领，冷着声音说道：“本王说的话，诸位可曾听清楚了？”室内一片沉默。一位将领沉着脸，单膝跪于地上，咬牙说道：“末将不清楚。 要我把遗诏再宣读一遍？”大皇子盯着他的眼睛，寒声说道：“太子勾结北齐东夷刺客，与大中山之上刺杀先帝，意图谋朝篡位，事后陷害小范大人。本王既接了先帝遗诏，有当诛者则当诛。”那位将领看了一眼大皇子身边那薄薄的一张纸，双眼微眯说道：“殿下。 所谓遗诏，谁人知其真假？”大皇子冷漠地看着他，然后缓缓从怀里取出一个盒子，将盒子放在了桌子上。盒子被打开，内里是一方小印。
正是已经失踪了数日，让宫中旨意始终无法顺应过度的皇帝行喜。行喜一出，满室将领面色巨变，各自跪于地上向子方玉玺行礼，再无人敢多言。谨遵殿下军令，小范大人奉旨除逆，命本王相助。霸皇子的目光缓缓地从跪在地上的这些将领的脸上划过，看出了很多人的心思。虽然他听从范闲劝说，安心统领禁军以后，在禁军内已经安插了许多亲信，但是燕小乙执掌禁军所留下来的残余势力仍然极多。如果想依靠这方行喜和遗诏，就让这些人心服口服地为自己所用。大皇子的眼角抽搐了一下，在心底里自嘲地冷笑了一声。世上从来没有这么简单的事情。大皇子平静说道。有愿意跟随本王救国于危难之间的将军，请站起来。视角里的几盏油灯散发出来的光彩笼罩着大皇子的脸庞，让他的脸色似剑意鲜血。室中所有的将领都站了起来，势比人强。此时室中全数是大皇子的亲兵校尉，即便是那些将领的心中别有所思，却也不敢当面发难。前头出来说话的那位将领唇中有些发苦，他一直与宫中的长公主保持着联系，但没有想到今夜大皇子会忽然发难，将所有的将官都集中到了密室中开会，而且传讯如此之快，竟然没有给自己一丝反应的时间。所有的禁军将领都在室中，没有一个人遗漏。如果大皇子选择杀人，谁也无法反抗，所以那些燕小乙的原下属们也只好暂时虚与委蛇。张浩、陈一江、王进。大皇子忽然开口点了五位将官的名字，那五位将官面色一寒，对视一眼，感觉到了一丝不齐，从队列里走了出来。这五个人都是当年燕小乙在时提拔起来的下属。大皇子冷漠地看着这五个人，停顿片刻以后悠悠说道，你们知道本王喊你们出来的用意是什么？一名将领面色如土，扑通一声跪倒在大皇子的面前。殿下，末将绝对以殿下马首是瞻，绝无异心。大皇子看着他点了点头，温和开口，委屈你先在这间室中待半日如何？那名将领面色变幻，终究还是点了点头，退回到了墙边。另外四人则是心中情绪无比复杂，如果被大皇子的亲兵看守在这间密室中，自己如何能够向宫中发出讯息呢？四人互视一眼，还是那位领头说话的人开口了。此人姓陈，名一江，乃是燕小乙当年亲手提拔起来的亲信，知道今日大皇子既然反了，怎么也容不下自己，而且自己的身份也注定了不可能就此束手待缚。陈一江沉默片刻以后说道，王爷，此时皇城之上两千禁军，至少有六七百人是我们这五个人的下属，敢请教王爷，如果没有我们的相助，你如何压服所有禁军？他说着猛然抬起头来冷笑说道，京都守备师随时可能入京，禁军调了三分之一去了大东山，如今拿什么抗衡那些虎狼之师？末将敢请王爷思忖，免得误了自己性命。这番话虽然说得厉然，但室内这些沉默的军官们都清楚，这只不过是陈一江色厉内荏的最后挣扎。本王想好的事情从来不需要再想。大皇子冷冷地看着陈一江，眼神里渐渐弥漫起一股杀意，一股当年在西边与胡人厮杀中磨砺出的冷漠杀意。